连阿普都活不了。哇，这边都草，对面有战士在抛路亚。嗯哼，超多鱼的，那边钓就好了。什么鬼？哦，大福寿啊，超级回的，哦，够多，外劳钓钓应该爽啊，哇，哇，卖搞。料一样，万香王。啊，我加一点那个虾粉。这边的鱼还是不能吃，它是从外面污染水流过来的，真的是水色看起来是不错，但是别被骗。
气炎热啊，早点回家吧。好吧，下回再见啦，拜拜。来介绍一下钓组吧，一样溪钓常用的15尺竿，15尺竿，先量线吧，用的是2.0号线的，这个线已经很粗了，算很粗，在上面绑一个杆子水珠，他们也不会绑的，有机会再讲吧，应该很多人教过了。先量，量线，大概量到，不用太长哦。大概跟杆子对齐，一般来讲是上两颗为主，太空豆上两颗，因为有时候会上不同颜色，上两颗的目的是第一颗可以当标记，第二颗可以调水深用，方便。太空豆。这浮标是大陆买的，觉得用起来不错，有机会再推荐给大家。然后再比较再上面，太空洞，再来就是上天座啦，天座都上去。再来就是接八字环，有的人习惯接快速别针，看个人习惯，我是还好。好，连接。好，再来剪这个哈，尼龙线，尼龙线剪掉之后，这尼龙线不要乱丢，怕自己跑包，小小一个动作。那再来就是调调标，先把线放进去，线放进去，看个人习惯。那如果用轻标的话，我就需要用短标。短标，我等下用短标。过重，哦，这个时候变慢了。如果浮标开始变慢的话，就代表说已经接近它的重，所以这时候呢就开始慢慢减小快一点，修减小快一点。那你如果要钓倒着的话，你就调到平水就可以。像现在这个就是算是钓米，你已经它浮标已经离开底座。Hello， 小狗。因为线也有重量，所以你也要稍微注意一下线的重量。好，可以。现在调到平水了，再来就上钩就可以了。